2天，瑞宝和辉宝在家可给闷坏了。昨天姐妹俩出门后，便在园区撒开了欢。辉宝看到爷爷来了，激动地追上爷爷。看到爷爷在收拾竹子，辉宝想直接从小亭子上跳下去找爷爷，这可给爷爷吓坏了。爷爷嘴上喊着不要不要，辉宝下一秒就一跃而下了。不过辉宝掉下来后没有丝毫迟疑，爬起来又跑去了别处。这4天在家真的是给辉宝憋坏了。宋爷爷收拾完竹子，又拿来清理青团的工具，但辉宝依旧是追着爷爷不放，将爷爷给辉宝带到了油菜花丛中。辉宝钻进去后便迷失了方向，一下找不到北了，更没看到爷爷去哪儿了。辉宝围着园区找寻了一圈，这时江爷爷也忙完了。刚才辉宝烦江爷爷，现在改成爷爷烦辉宝了。辉宝迈着自己的小短腿追逐着爷爷，将爷爷一个跨步迈上了小滑梯。辉宝一抬头懵了，心想爷爷跑得也太快了。辉宝眼看自己一直挨欺负，便不想玩了，一头钻进了妈妈的竹子堆里。但此时江爷爷还想玩，爷爷又给辉宝拽了出来，辉宝被迫营业。而与此同时，在小亭子上的瑞宝此时正在睡梦中。瑞宝懒洋洋地舒展了一下身子，虽然都在同一个园区，但却是2个风景。瑞宝伸了个懒腰后，又倒头继续睡去。而在昨天，爷爷们为了让爱宝早一点来室外园区玩耍，着手开始改造室外园区。2个爷爷坐在小躺椅上，将爷爷拿起小躺椅上的花环给宋爷爷戴在了头上。俩老头此时心中满是感慨，因为2个爷爷将要给福宝的小躺椅搬走了。爷爷们挥手和姨姨们说再见，这声再见像是替福宝说的。一会儿，2个爷爷又回来拆福宝的小吊床。在爷爷拆福宝的小吊床时，周围有许多姨姨都落泪了，很多姨姨都哭出了声。没有人能理解这位姨姨，福宝这3年里给了她怎样的陪伴。或许是在姨姨最难过时遇到的福宝，亦或是因为福宝的出现让自己生活中多了一些改变。但现在姨姨要看着福宝一点一点消失在自己的生活中了，难免抑制不住自己的情绪。没有人能做到感同身受，但相信福宝一定是带给了姨姨一个不一样的3年。也有很多人不理解，就像是隔壁的乐宝。乐宝目睹了对面园区3年所发生的一切，对于福宝的离开，但是内心没有丝毫波动，完全不影响自己干饭的速度。在家闷了4天的瑞宝和辉宝，就差把房间的天花板给捅下来了。姐妹俩在爱宝的青团、尿液以及水渍里玩得不亦乐乎。辉宝每次看到爷爷来了，就要跟在爷爷屁股后面捣乱，给爷爷施加工作难度。而聪明的瑞宝早已爬到了栅栏上，这样既躲避妹妹的无差别攻击，又不碍事儿。而辉宝就没这么高的觉悟了，辉宝则是哪儿乱就偏往哪儿去，爷爷在干什么，自己也要抢着去干。姐妹俩这几天身上就没干净过，直到一会儿姐妹俩吃饭时，姐妹俩这才安静了一会儿。而与此同时的爱宝就独自安静地坐在隔壁的房间吃着竹子，独享一片安宁。虽然只是2个房间的区别，但是却是2幅天地。姐妹俩吃完奶，爷爷拿来干净的毛巾给姐妹俩擦身体，雪白雪白的毛巾只是在姐妹俩身上轻轻擦了几下就变黄了。爷爷先给辉宝擦完，给其放到了隔壁爱宝的房间，然后再给瑞宝进行擦拭。而先到达隔壁的辉宝，因为妈妈没空和自己玩，于是辉宝则不断的在栅栏前刷着存在感，不断的想引起爷爷的注意，在旁边喊着爷爷爷爷爷爷，快看看我。一会儿瑞宝也干净了，爷爷给其也放到了爱宝房间。辉宝因为吃醋，瑞宝跟爷爷玩的时间比较长，对着瑞宝大大出手。给姐妹俩放到隔壁房间后，爷爷便开始打扫这个房间的卫生。一会儿爷爷打扫完房间后，给姐妹俩重新放回房间。瑞宝想骑在辉宝头上做标记，表达自己对妹妹的喜爱。姐妹俩由于无法去室外园区，于是把精力全放在了折腾爷爷和妈妈身上。一会儿瑞宝从妈妈竹子堆里抽了一根竹子出来，姐妹俩偷吃上了妈妈的竹子。辉宝吃着吃着，突然就想爬栅栏了。辉宝从妹妹身上踩了过去，来到了栅栏上开始攀爬。爷爷在旁边附和道：辉宝是个蜘蛛侠。而爱宝每天只有等自己吃饱喝足，闲得无聊时才会陪姐妹俩玩耍一会儿，但不会太久，因为爱宝还需要睡觉，所以姐妹俩便只能自己玩。姐妹俩就趁着妈妈睡觉的时间能欺负妈妈。第2天早上，爷爷再来到房间看姐妹俩时，辉宝此时正在床底下睡觉。这个小模样有点像小时候的福宝，因为福宝小时候就喜欢在床底睡觉。一会儿爷爷再次来看姐妹俩，此时瑞宝正倚靠在辉宝身上。辉宝此时看上去就像是一个熊猫沙发，感觉很是柔软。虽然姐妹俩现在很大了，但是依旧摆脱不了妈妈的奶水。姐妹俩凑在妈妈怀里，体格子加起来比爱宝都要大了。一会儿爱宝弯腰躺下，姐妹俩也跟着躺了过去。
这画面简直要给爷爷笑得肚子疼了。姐妹俩在房间闷了4天后，今天终于来室外园区透气了。将爷爷在姐妹俩下班点时来到园区接姐妹俩下班，姐妹俩睡得太沉了，任凭爷爷怎么揉捏都没有抵触的迹象，这可给园区外的姨姨们羡慕坏了。昨天姨姨去看福宝，发现福宝吃竹子时只吃了竹叶的尖尖，看样子福宝的胃口正在向他的老爸乐宝美食家的方向发展。福宝吃完竹子后，不拘小节地蹲在了自己的小木床下面，开始拉青团。一会儿，福宝来到下面的小亭子旁，福宝发现自己的小树旁边长竹子了。福宝好奇地闻了闻，感觉很开心，而实际上是爷爷早上怕福宝在室外无聊才想出来的主意。爷爷将一根大竹子插在了小树旁边，福宝东瞧瞧西看看，确保今天爷爷没有在园区上面看着自己。福宝抱着树干爬到了树上的第一个小树杈上，坐了下来。福宝转过头吃着竹子上面最鲜嫩的竹子，这是福宝第一次坐在树上吃竹子树，既能享受到秋风带来的凉爽，又能享受到鲜美的竹子，而且还不用担心竹子从树上掉下去。福宝乖乖坐在树上吃着竹子，这一次福宝也没有对着竹子搞破坏，可能是想留着明天来园区的时候再继续吃。一会儿福宝吃的差不多后，从树上下来，走到自己的小瀑布前喝了2口水，转头回了室内。今天是福宝出生的第1158天，福宝的体重又创新低。福宝无聊地坐在树上发呆，用自己小脚给另一只小脚挠痒。福宝这时的样子像极了每一个2脚兽无聊时的样子。无聊的福宝趴在自己的腿上，给姨姨们表演起了斗嘴唇，嘴唇一上一下的，很是魔性。福宝回室内休息了一会儿，等姨姨排上队再来时，福宝正躺在小亭子上吃竹子，竹子残渣盖满了福宝的全身。等福宝吃饱了，福宝一侧身，撅起屁股，蹲在一旁的竹子堆里，便开始拉青团了。姨姨问福宝，接下来这堆竹子是都不吃了吗？不敢相信，居然还有人不知道大熊猫是中国的。 한국 팬더예요? 푸바오랑 로바오 한국에서. 宋爷爷今天带韩国节目嘉宾参观了爱宝乐园的熊猫世界。宋爷爷为其讲解了福宝一家平时所吃的竹子。眼前这满满一仓库的竹子，只是福宝一家1天的食量。 오늘 하루 분량이 딱 남은 거죠. 이걸 하루 안에 다 먹어요? 嘉宾表示很震惊。之后，宋爷爷为其讲解了福宝一家经常食用的竹子。爷爷为其讲解到竹子的营养价值，以及自己平时如何去处理这些竹子。爷爷表示，如果竹子上很脏的话，大熊猫是不吃的。爷爷和嘉宾一起为福宝收拾着竹子。这时，嘉宾发问 한국 팬더예요? 푸바오랑 로바오 한국에서. 제가 좀 당황한 표정이고요. 중국에서 왔어요. 아. 친구들 중국에서 태어난 친구들이고요. 宋爷爷听到嘉宾问的问题后，一脸震惊。宋爷爷耐心为嘉宾科普了大熊猫是中国的特有动物，也是中国的国宝。之后，嘉宾再次发问 그러면 음식도 중국산 해줘야 되는 거 아니에요? 宋爷爷继续为嘉宾做科普，表示韩国只有13种竹子类型，中国有30种竹子类型，韩国的竹子中国都有，所以问题不大。导演组问宋爷爷， 아니요, 처음이에요. 아, 처음에. 嘉宾对此仍有疑惑，并追问宋爷爷。 한국에도 팬더 있었잖아요. 맞아요. 그래서 궁금한 거예요. 아, 그 친구들은 중국으로 다시 갔어요. 북한을 지나서 간 건가? 아니요. 비행기로 갔습니다. 之后，宋爷爷开始教其如何清洗竹子，结果宋爷爷的手套被其抓住了。 놔주세요. 괜찮아요. 之后，嘉宾问宋爷爷是怎么来到这里和熊猫一起工作的。 근데 어떻게 하다가 팬더와 함께 이렇게 인연이 생긴 거예요? 사육사들 성격이 궁합이 맞는 동물들이 있어요. 그럼 그거를 궁합을 이렇게 보고, 봐요? 嘉宾的提问每次都会给宋爷爷问到沉默。一会儿，嘉宾疑惑大熊猫也是熊，为什么黑熊吃鱼，而大熊猫却吃蔬菜呢？爷爷表示，他们的饮食是随着进化而改变的。现在他们99%的营养是来自于竹子，而剩下的1%的营养来自于饲养员提供的特殊小零食。嘉宾疑惑吃蔬菜怎么会变胖，问宋爷爷是不是给他吃太多小零食了。 근데 왜 이렇게 뚱뚱해요? 영양실 빵을 너무 많이 주는 거 아니에요? 宋爷爷再一次沉默。一会儿竹子清洗完，两人离开。接下来，宋爷爷带嘉宾来到制作大熊猫小零食的地方。爷爷表示，这些就是制作小零食的材料。爷爷看到嘉宾的指甲颜色和竹子颜色很像，
손톱이 대나무 대나무. 그러네요. 제 유니폼이랑 맞춰서 잘하셨어요. 포인트로. 장갑 낄게요.做窝头的第一步，首先是将面粉倒入盆中，同时爷爷讲解到，这些配方都是我国提供的。宋爷爷表示自己的妈妈都不知道这个食谱，意思是都是保密的。结果嘉宾的一句话，宋爷爷再次沉默。 저희 어머님도 모르는 레시피예요. 근데 어차피 다 나가잖아. 宋爷爷让其把鸡蛋放入盆中， 한번 넣어줘 볼까요? 하나씩. 저는 제가 잘못했네요. 깨서 넣어줘 볼까요? 네. 껍질은 말고. 嘉宾的操作给宋爷爷看的，直接头顶冒汗。经过将爷爷一番纠正，制作窝头的程序终于走上正轨。最后制作窝头时，嘉宾表示自己是艺术学院毕业的。嘉宾做了一个心形窝头。窝头制作完后，宋爷爷带嘉宾去看了福宝一家。这是福宝还没有独立的时候，嘉宾看到了福宝和爱宝一起营业的场景。而为了大熊猫的健康考虑，爷爷让其在游客区进行了观看。